哋今日要念一個故事，叫做勇敢果子。小鴨子膽子小，它很想變得勇敢，便和朋友去找傳說中的勇敢果子。小鴨子有點害怕，大家都想辦法讓它輕鬆點。鸚鵡說：我不但會飛，還會唱歌。小猴子說：我不但會爬樹，還會摘水果。小狗說：我不但跳得高，還跑得快。小象說：我不但力氣大，還會噴水。老鼠說：我不但會吱吱叫，還會穿過山洞。他們走啊走，終於來到山上。這時天已黑了，他們看見一個黑人，害怕得大叫：怪物啊！小鴨子鼓起勇氣走上前問怪物：請問勇敢果子在哪裏呢？原來怪物是大猩猩。大猩猩笑着說：小鴨子，勇敢果子就在你心裏。我就會表演勇敢果子，請大家細心欣賞。今日表演一個故事，叫做勇敢果子，請大家細心欣賞。勇敢果子，作者蘇子。
我不但會拍舊畫，會畫畫。我就會唱歌話會自動妹妹。我不但會跑步話會跳高。我不但會跳舞話會畫畫。我不但會跑步話會畫畫。但會跳舞話會畫畫。我不但會打籃球話會踢足球。我不但會唱歌話會游泳。會跳舞話會唱歌。我不但會跑步話會拍球。我不但會洗衣服話會掃地。我不但會唱歌話會跳舞。我不但會爬樹話會摘水果。我不但會畫畫話會砌積木。我不但會畫畫話會唱歌。我會唱歌。我不但會跳舞話會摘水果。我不但會畫會學圖書。我不但會畫畫話會跳舞。